兄弟们最近一直往小溪里面塞饲料鱼，利用3天水洗澡瘦身。今年过年实验吃洗澡鱼自由，肯定是板上钉钉的。可是改造后的瘦身鱼肉质再好，吃多了也会腻。爱折腾养鱼的我，总感觉少了点啥。我突然想起去年尝试搞过香蕉鱼啊，也就是鲤鱼版本的脆肉饭，肉质紧实，久煮不烂。可惜由于没经验，铁笼里面喂的蚕豆大部分被洗澡鱼搅动的水流卷出铁笼，条件限制，蚕豆吃的很少，养出来的鲤鱼肉质只有些许变化。但是现在养洗澡鱼的场地不一样了，它们起码在这个水域里面是自由自在的，吃食物没有限制啊。那么废话不多说。养鱼高端局正式开始。这是一包干蚕豆，太硬了，如果直接这么喂鱼，我和洗澡鱼之间的隔阂就会越来越深。毕竟都爱吃软饭嘛，何必相互为难呢？用水浸泡1晚上，看这一捏就烂的蚕豆，谁看都不迷糊啊？用机器打碎，大致这样粗细就可以了。先过来这里喂下铁笼里面的洗澡鱼，看看它们吃不吃。这蚕豆刚下水不到一会儿，洗澡鱼全都围过来了，抢着吸食。看来这事还是靠谱的。现在来这边散养了400多斤洗澡鱼的地方试试啊，丢下去看看。好像没啥反应啊，可能是还不够饿。把剩余的蚕豆全都放入这处底部平坦的地方，方便鲤鱼饿的时候过来吸食。养鲤鱼版本的脆肉饭肯定需要持之以恒的喂食才有效果，还是期待几个月后的变化。这鱼爱畅游的画面简直太治愈了。为了加深和洗澡鱼之间的羁绊，我决定拿起尘封的诺亚杆，用鱼线紧紧地拉住咱们的友谊。看，在绝对资源面前，啥钓具都是花拳绣腿啊！这也许就是钓鱼佬的天堂吧。朋友看我养洗澡鱼，经常都是几百斤的买，以为我资金充足，找我给周转装修钱。双十一后，我的钱包也紧张，囤了不少货。大家都有难处，我就让他去祈福借条试试，也就是原来的360借条。点开评论区集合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的，收进额度不使用不收费，等自己周转过来了，按时还上就行。看下这边自由自在畅游的洗澡鱼，再看看这边铁笼里面拥挤的改造好的瘦身鱼，我觉得多少有些脱离群众路线，有失公平，所以多几条出来腾出些空间。看一下，这才是正儿八经的瘦身鱼啊！看颜色，它的皮毛啊。好吧，习惯了没忍住，我当场就把它杀了。今天尝试个新菜谱，来个洗澡鱼鱼丸。接下来大家帮我看看这鱼丸做的对不对。兄弟们看一下，用洗澡鱼肉做的鱼丸，大功告成，准备开吃。来，兄弟们先吃啊，这是为你们准备的。哇，好喝，根本停不下来啊！这个太好吃了。我幸好没有按网上那个放盐的比例做，要不然太咸了。